你好，我是小云，欢迎你来到这个小角落。今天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件小事。这件事让我发现，同样一句话，在不同的地方，意思可能完全不一样。上个月，我去参加一个语言交流活动，那里有很多来自不同国家的人，大家一起聊天，练习外语。我坐在一个小桌子旁边，对面是一个看起来很友善的外国男生。他的中文说得不错，我们聊得很开心。他告诉我他在学中文，还喜欢中国菜。聊着聊着，我就问他：你今年多大？在我生活的地方，有时候第一次见面，我们会问对方的年龄，不是想知道别人的秘密，而是想知道怎么称呼对方比较合适。比如，知道了对方的年龄，我们就比较容易知道怎么称呼对方，或者怎么跟对方说话。对我们来说，这常常只是一种礼貌，所以我问得很自然。可是他听了以后，突然停了一下，他看着我，笑了一下，说：为什么要问这个？我有点不好意思，不知道自己是不是说错了什么。我马上说，没什么特别的意思，我只是想知道应该怎么叫你。他听了以后说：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后来他告诉我，在他住的地方，很多人不喜欢别人问他们的年龄，特别是第一次见面的时候。有一些人会想，你为什么想知道我的年龄？是不是在判断我？是不是觉得我太年轻，还是太老？还有一些人甚至会想，你为什么这么在意我的年龄？我听了以后，觉得又惊讶又好笑。我只是想知道怎么称呼他而已，怎么会有那么多意思呢？那一天，我突然明白了，同样一句话，在不一样的文化里，意思可以差这么多。后来我和他成了朋友。有一次他跟我说，他现在慢慢了解了，在我住的地方，问年龄其实是一种礼貌。我跟他说，我也慢慢了解了，在别的地方，有时候不问年龄才是一种礼貌。后来我发现，不只是问年龄，还有很多别的事情也是这样。比如说，在我住的地方，朋友一起吃饭，最后可能是一个人付钱，下一次另一个人再付。可是在别的地方，大家可能更喜欢分开付。还有，在我住的地方，如果有人赞美你，很多人会说没有没有，哪里哪里。可是在别的地方，大家会说谢谢。每一个小小的不同，都让我觉得很有意思。如果你也碰到过这样的事情，欢迎你告诉我，我很想知道你的故事。我是小云，谢谢你来听我的故事。